不要我从小跟你一起长大，我就原谅你做错的事情。反正你就只敢跟我呛一下嘛。没种就跟老爸说你喜欢他啊。闭嘴！干嘛、啊？我说错了。泡汤那天，你看他看眼珠都要蹦出来了。因为我没发现。那你上去学。你还没长齐照个屁！哎，白痴！顾屁呀、啊！你不顾我顾啊！不要让我担心。你不要逼我。你说你会一直看着我，你有机会。我看是不行吧？我怎么看不敢上？主持啊！你发什么神经啊？你快清醒一点好不好？我永远看都不会是你。出去！陈毅，瞎了，来那么久还不知道他选谁？你为什么这样做？对我说你会一条算账是吧？去房间啊，干嘛？哎，你干嘛？陈毅，你放下来，你神经病啊！小孩子说的有错，很大。我理由？为什么？哥，我有过了解你，他没有。然后你不要再见面，省得麻烦。说谎。随便你说。就是 for fun， 你舍不得想我是吗？陈，你发什么神经啊？不是 just for fun， 如果不是，说错，他说来着。是你说生日要跟喜欢的人一起过的。我喜欢你，你能回到我身边吗？要想清楚啊，我的就是我的。